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川子，我又来赶海了啊！今天的天特别好，看看蓝不蓝？天可蓝了。大家看这啥？这个是什么？里面肯定有货啊！哎，看又是尼罗，啊，尼罗太都磨砂了，还就磨的挺深呀、啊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哎呦，黄蛤了。黄蛤了一个，毛蛤一只，嗯，走，去吧，嘿嘿，嘿嘿，海鸥一只，啊，这个是好的哈，小海螺苗，啊，这种小的也叫牙签螺，我给带回家养的。送给大梅，嘿嘿，哎，这儿，看到这了吗？隐藏了一只什么？哎，小毛孩，伪装的还挺好，但也不好使啊，是不是？能逃过你川哥的眼睛吗？对不对？嘿嘿，假的，来，嘿嘿嘿嘿，哦呦！你打扮的有点，打扮的有点不上路子呀，兄弟，看到这模样了没？哎呦，看到没，洁白如玉呀、啊！上货啊！给你们展现一下，哎嘿，没夹住，小笨蛋，这里有小货。哎，尼罗，我还以为啥也没有呢。看见尼罗了吗？走吧，太小了。嘿嘿，这个小白鹅，哎，看不上眼。现在小尼罗们都采取了磨砂政策，啊，让我无从下手了。哎呀，哎。石头，整得我好激动，壳啊！哎嘿，这个是好的，哇塞，这个大嘎了，这个爽啊！没想到你还是个好的，计时脖这个是，哎，这个都不小，嗯，白天就这样晒，看到吗？没来得及握杀它，啊！哦天哪！这个海螺应该是个壳吧，赌一把，呀，这大壳，但是这个是好的，一抓给大哥了。喏、哦，来又一只，天热了哈，这摩尔螺，哎呦反应都慢了，还在握杀呢，看到没有？动作非常缓慢。哎 ，baby，hello 小 baby， 嘿嘿嘿嘿，哦。哎呀，他的水挺凉呀，这体温有点凉啊，兄弟。啊，上货。白天啊，这个玩意还真不太好找，一旦他窝到沙里边，就找不见他了。来，发现了几个大家伙。哎呀，这货架可以。这个小毛孩，哎嘿，哎嘿，是的没？哎嘿，再来一只。哎。漂亮，嘿嘿，哟天，哟，哎嗨，张这么大口，谁看不着你啊？是不是？哎，哎嗨，哎呦，哎，还活着呢，兄弟，我天嘞，嘿，抓了只蟹子，嘿，这钳子今天没白带哈，上货了，哎嗨。进去吧，今天还行，抓了个大螃蟹。这个是二母的，这个好像是二母的啊。上货。这海水呀、啊，今天天真的特别棒、啊。